来来来，开打开打，这把就来打一场猎人的五香五面具。那这边把天赋禁锢射击好换成生来狂野，其余的就可以不用动。对，就开始吧。确定戴好五个面具，一二三四五 ，OK， 走，出发。如果记得，就可以重复一个专注目标用舞蹈。不记得也没关系，不会死。然后我就断线了。然后，好，目前没事，看起来没事。稍微断了一个线，哎，然后我的理智怎么断？一二三四五，断五面具啊啊！因为断可能断线的关系吧，所以理智看起来好像很多，实际上其实并不是啊。对，没关系，就赶紧走走走。拜托，救救我的儿子！救救你儿子哦！运营一下吧，懒得驾驶。秦王送了个10%加速，不要这么做，要努力抵抗，努力反击啊！没有目标，大家全都疯了。他们在矮人区为恩若斯的部队囤积武器，我们得去销毁那些武器。现在不仅设置炸药。等下回理智的时候就知道这个理智到底是 bug 还是怎样。哎呦，有喂，10%增伤。对，哇塞！哎，哦，我泰坦，对我刚刚还在泰坦之势，所以并没有，就是被扣理智。不会吧？我刚刚回理智是回超过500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，哎，不对哦。不对，因为我的理智上限应该是，多少啊？我也忘记了，算了，没关系啊，反正只要是最后是五香五面具的结局就好了，对，只要是五面具就好，如果啦，希望可以。当然是希望可以啊，对啊，这样就不用就不会白打了。可是强度来讲，应该是五香五面具没错，对。
进入军情七处总部的钥匙。没出来哦。他们在猎杀所有反对恩若斯的人。我们去杀掉他们，抢走钥匙，然后杀掉校长。正常那边有两只才对啊。对，正常来讲这边有两只是吗？好了，没遇到也好了，不想打。那两只很烦。嗯，不会突破上限，对，所以这个表只是表坏掉了。我现在没有表，对，只是表坏掉了。不知道 CD 够不够，我觉得会不够啊。对。哦，擦边球，擦边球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停了，就在这停了，所以非常肯定的是，对，只是表坏掉。其实可以不用打啦，老实说。算了，我都按机长命令了，就打吧。对，我都按机长命令了，就打吧。反正正常来讲，直接加死就好了。对啊，管那么多干嘛？
脱离，对啊，敢以为脱离。给你吸，别忘吧。现在没有目标，又无苦恋主，救主。宠物的近战攻击也是很强的。对啊。为什么会触发我无法移动？不懂，啊！我现在没有力量，最后一区了。这边因为是猎人的关系，所以我决定冲过去假死。这就是比较危险的地方，先补一下，到这里驾驶来的有办法吗？没办法，复活了，复活用掉。对，这就是亏的地方，撞到分身。对，撞到分身，然后死掉。
没有目标。不紧张，不紧张。因为下坡的关系掉下去，对。这边稍微跟各位讲一下哈，算已经快结尾了。对，牧师的五枪五面具已经打完了，但是我并没有上传，是因为我刚好前阵子在重设电脑，然后我最重要是我以为我已经上传了牧师的五枪五面具，所以导致我把影片都先删除了，对。导致没有影片，对，还可以再打一场五枪五面具啊，只是我已经有点懒惰了，对，没有错，我已经懒惰了，所以我并没有打算再打一次五枪五面具，而是就这样吧。不应该先打，对，应该等，应该先去换那个。现在没有目标。对，应该先去换，先把这个换出来。六颗加减状，连打死小动物都触发了泰坦之力。哭死我了！哎，哦，我刚刚没有开理智桥，好吧。
哎、欸、哦。嗯，对啊，他刚刚不是放那个吗？我说他应该是一起放。OK， 过了。这一局先到这吧，谢谢大家。